美丽的风筝。好鲜艳的小花。小花真香，和我的衣服一样香。我的衣服可不香。小文小文，咱们去花丛里打滚吧。衣服沾上小花的味道就能变香了。不行，你会压坏小花的。小燕子，白夫子您好。白夫子您好。你们好。小燕子在说什么呀？可能也在说您好。小燕子别走。快快帮我看看小燕子的颜色。保证完成任务。那只小燕子的脖子是蓝色的，小燕子的背是蓝黑色的，小燕子的肚皮是白色的。谢谢你们。瞧，我的燕子风筝涂好了。哇，真好看。白夫子的小燕子穿上了花衣服，快给你们的小燕子也穿上美丽的衣服吧。好耶。我的衣服是绿色的，那给小燕子也穿上绿衣服，再带一朵小花。小雨的燕子风筝真美丽。谢谢白夫子。不客气。小燕子穿上红衣服也很美丽哦，再雕一朵小花儿，真神气。我喜欢蓝色的衣服。哎呦，很酷哦。小文的燕子风筝不见了，不会是飞走了吧？我知道了，蓝色的小燕子跟蓝色的天空融在一起了。喂，您好，巴豆，我是妈妈，快回家吃饭了。好的，妈妈。您好是一句打招呼的话，在见到别人时要说您好，在接电话的时候也要说一声您好。